夫君，你看好多鱼啊，这下可以交差了。夫君，你还记不记得，这才是我们第一次相遇的地方啊？海藻豆干丝。红油蒜泥海藻丝。海藻枸杞排骨汤。我堂堂一个度假大少爷，竟然陪你在海边捡海藻，这个世上也就你陆月儿有这个面子。能陪我陆月儿捡海藻是你的福分。是吗？对了，杜叔，那边海藻多，你去那边帮我多捡一点。多捡一点。知道了。那是什么？醒醒，醒醒！古籍上说，救溺水者要用换气法。哎呀，算了算了，救人要紧，顾不得那么多了。不用醒，没事了。哼，怎么？别提了，不寒而栗。严格的来说呢，你第一次亲的人应该是杜若啊。好香啊。好吃。他不知道，其实连我们的第一次相遇都是我设计好的。夫君，你想什么呢？没什么。月儿，你还记得吗？当初我和你说过，等我安排好了花间阁的一切，带你一起去游山玩水。我说的是认真的，你再重新好好考虑一下。好啊。其实呢，我一直有很多地方想去的，我们呢，可以先去京城，然后再去西域，我们可以一路吃过去的。月儿，你夫君，若是因为我的病情，那你就不必担心了。其实呢，我早就预料到会有这么一天的。你还记不记得，那日在屋檐上我同你说的话？之前，我一直都很害怕。我觉得如果我真的得到了幸福，可能我会一直生活在患得患失、诚惶诚恐之中。我好怕老天爷不知道何时就会收回这一切。但是现在反倒好了，我不用再担惊受怕了，我可以好好陪在你身边了。
夫人，你也不必太担心。府医说岛主就是发个烧，按岛主的身体，很快就会好的。父亲身子一向健康，都是因为我才落了水，所以才会生病。夫君，你要赶紧好起来。牵动手中线，放飞天空不见，剪断过几片，流离不如人间，阑珊的世界，幽幽暗暗雨纷飞。记下几行诗，长亭多不飞。其实岛主并不只是因为落水才病倒的，这段时间您和岛主虽然不住在一起，但是岛主担心您的病情，每晚都会跑来您的房里看您。再加上为了治好夫人的病，岛主连续好几日不眠不休和大夫们研究药方，这才累垮了。好冷。徐风花雪月，完整一个夙愿，故事里长变，一无是人非。蝴蝶青石半生长出来，丽娜，我给你擦擦汗。冷啊，好冷。你哦，冷啊，好冷。盖被子，怎么样？冷，还冷。夫君，还冷吗？冷，好冷。怎么了，月儿？你身体没事吧，月儿？没有啊，怎么这么问？这段时日，岛主切勿行房事，我怕会刺激夫人，加重夫人病情。没事就好，没事就好。夫君，我替你更衣吧。
今天天气还是不错。这几日天气总是阴晴不定的，这一秒还晴空万里，指不定啊，下一秒就要落雨了。落不落雨我不知道，但我知道，月儿的背后有一个树杈印记。那是我的胎记。我喜欢。月儿，昨晚睡得可沉？不怎么沉，倒是觉得较浅。等岛主府这两天事情完毕之后，我们收拾好行李，即日便启程。过一段闲云野鹤的活神仙生活如何？月儿，月儿，月，月儿。夫人她心脉气血全无，属下恐无力回天，请岛主节哀顺变。请岛主节哀顺变。滚，都给我滚。都怪我，怪我做夜少糊涂了。你不要离开我，我们说好一起去过闲云野鹤的生活。你不许食言，你不许丢下我一个人。再见月儿一面，花一楠。一楠，你已经一天一夜什么东西都没吃了，别把身体熬坏了。再说了，你也该让陆月儿入土为安了，你不能让他老在房间里待着呀。月儿，一楠，花一楠，心存愧疚，每次和你的相遇都是我预先编排好的。
还记得那日在灵树下，明明只是一场戏，可我好像入迷了。但是那个吻，我是情不自禁的。那次海盗欺负你，是我第一次看到你脆弱的一面。谁用朱红的刺在你心里，你倒在我怀里，那一瞬间我的心慌了，一面是你，一面是万千百姓，我不知如何抉择。可是一旦动心，哪还有抉择的机会？所以最后我选择放弃所有安排好的计划，送你离开。我们不说话也不讲究，你搭上一段独木桥，你一定要回来。知道了。我想那时候的我已经喜欢你，喜欢到可以不顾自己的抱负和原则，只要你能活下来，其他的我都不在乎。月儿，你回来好不好？不要留下我一个人，不要让我面对没有你的世界。我想看你笑，看你闹。如果早知道我的出现带给你的不是欢喜，而是一场劫难，我宁愿自己万劫不复，也不要让你遇见我。女儿，回来好不好？我求求你，我求求你，我将今生岁月给你的痛，至什么还是用习惯说不完相思。谁用朱红的刺在你心里刻下了铭刻，一笔一画潦草写上生世事。我将今生岁月给你的痛，至什么还是用习惯说不完相思，用习惯说不完相思。梦，梦里有一个跟我长得一样的女子在跟你亲吻，吓死我了。月儿，夫君，你怎么了？怎么这么憔悴，胡子都不刮？月儿，你终于回来了。花一丹，道主恕罪，属下没来。二爹、小乙，你们怎么都来了？我的好女儿，你没事吧？爹想你啊。是，
我没事儿。月儿没事，月儿姐没事，月儿姐没事。月儿，月儿，奇，太奇了！夫人不但起死回生，而且如今脉搏强健有力，心率也与常人无异，真是百年奇闻，百年奇闻呐！玉儿，那玉儿的身体已无大碍了吧？夫人洪福齐天，必将百灵媒寿。赏，重重有赏。岛上所有人都发赏钱，举岛同庆。是。好吃吗？嗯。再吃一点。夫君，你这样已经守了我好几日了，你还是赶紧去花间阁吧，那里特别需要你。我不去，我要陪着你。夫君，我这身体已经好得差不多了，我已经想好了，明天就去花间阁上宫。你这才刚刚大病初愈，别听话。去净房，我陪你去。嗯。哦。你去交代一下窦管事，以后重活累活都不许给月儿干。啊？可夫人不是交代，不许过问他在花间阁的？按我说的办。哦。没见了，你干嘛去了？我家里有点急事儿。哎，听说了吗？自从岛主夫人死而复生，岛主啊不但奖赏了全岛，还特别对咱们花间阁的人每月都设了休息日呢。那我们也算是沾了岛主夫人的光了。不过那岛主夫人也真够传奇的，现在岛民们呢更觉得她就是活神仙。云月，哎呀，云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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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呦，你终于回来了！哎呀，这么辛苦的活，以后交给别人做吗？可是我……哎呀，什么可是？你是我是但是的，这以后啊，你我之间不要这么身份客气啊！哎呀，我知道，这你我之间呢，之前存在一些小小的误会，但那都过去了，对不对？以后我们就是啊那个相亲相爱的一家人，对不对？这要有机会的话，你在岛主面前记得帮豆哥我美言几句啊。哦对，以后呢这脏活累活你就别干了啊。啊，那哎，副长扇的主菜以后你就负责下厨烧菜好了。我真的可以下厨烧菜了。哎呦，没问题，以后有任何问题呢你记得找豆哥我啊，记住了，一家人。加油啊，加油。
品叫做鸳鸯剥肚。哦，哎呀，这道菜啊，模样精美，做法新奇，不愧是我们家李云月做的，掌声！厉害厉害！来呀，把这道菜给我盛上，端给岛主。是。哎呀，优秀优秀优秀，不错不错啊！我们出发了。啊，走，出发。嗯。多管事。为何突然对李明月这般态度啊？哎，岛主跟杜上司都发话了，我敢不听吗？苏唐，你说这陆月儿是不是真的是活神仙？我前几日都见他一命呜呼了，结果这两天又活蹦乱跳的，真是太神奇了。兴许是老天不忍看到岛主又似难过，连天宫作美吧。哎呀，那几日叶南可是把我吓坏了。不过只要陆月儿活着，一切都随他吧。哎呦，哎呀，大小姐啊，这是今日要呈给岛主的菜品吗？哦，回大小姐，是的。知道吗？李云月便是岛主夫人的化名。什么？月儿病愈后，第一天就去花间阁劳作，也不知道情况如何，我得赶紧去看看。哟，岛主，阿杰，一南。阿姐，你找我要聊什么？一南，你知道鸳鸯剥肚吗？鸳鸯剥肚？嗯，母亲曾经跟我说过这道菜。母亲说，鸳鸯剥肚是岛主府的禁菜，而这道菜是当年云婉兮进入朝廷御膳房的成名之作，只有他才会做。云婉兮失了踪影后，鸳鸯剥肚也就失传了。所以呢？但就在刚刚，我在上城的菜品里竟然看到了那道鸳鸯剥肚。阿姐，你不是看错了吧？不可能，我不可能看错的。母亲不止一次跟我提到过这道菜。那这道菜是谁做的？李云月，也就是陆月儿。
陆月儿重新研制出了那道失传已久的禁餐。依南，你说这个世界上会有这么巧的事吗？